Hello， 大家好，这里是穷电影。大家好，欢迎来到穷电影，我是穷哥，一个专注于不标准普通话的电影解说。我们先来欣赏一个小片段，再来说说这部电影吧。你们见过这样的打篮球方式吗？我相信没有吧。今天我们来说一部科幻喜剧电影，叫《飞天法宝》，又名《乌龙博士》。我相信看过的人应该不算很多。电影开始，我们就看到了一个有点疯狂的博士，就是男主菲利普，经常需要自己身边的机器人威宝来提醒他。你说一个糊涂的博士有多么可怕？上课冲进去别人的人体艺术课堂，讲解着自己的课，而且上了一会儿才发现，原来今天不是他的课。本来要晚上6:30去参加婚礼的，但是最近他在研究一个神秘的项目，却在和威宝说话的时候灵光一现，一下子就钻入了自己的实验中，完全忘记了自己的婚礼。所以这是一个连自己婚礼都会忘记参加，留下新娘一个人在教堂的男人。而他在实验室内发现了一团绿色的东西，准确的说有点像绿色橡胶，只要将它涂在任何的物体上，就可以让该物体自由的飞翔。唯一的缺点就是这个东西颇有个性，并且顽皮，必须花费一段时间才能完全掌握它的个性。而这个绿色的小东西被他叫成飞天法宝。当他结束研究后，突然想起了结婚的时间，但是实际上已经是6:30，而不是昨天傍晚，显然他错过了时间，所以他的婚姻就这样拜拜了。而为了挽回自己的婚姻，他借助飞天法宝做了很多事情，而他的未婚妻就是女主所在的学校正在面临倒闭关门的风险。而这时候电影中的大反派其实也是陆兰大学的威森，一个经常偷了男主的点子为自己所用的小人，并且他知道男主和女主没有成功的结婚，所以想要趁虚而入，并以女主的大学和自己所在的大学篮球比赛的结果输赢为请客的理由，想要约她出去。当然当时的男主正在研究自己的飞天法宝，甚至让汽车都飞了起来，也听到了他们的对话。而这时候一个高干子弟可能是因为化学课不及格要留级，而这个老师就是男主，显然这个后门可能是走不通的，所以他的爸爸派出了两个手下去，准备抓住男主的把柄，逼他改儿子的成绩，所以就有了后面的很多趣事。偷窥男主博士当时的研究，被那些会弹跳的球打得头破血流，而男主为了让未婚妻不和威森约会，用飞天法宝涂在原本溃不成军的篮球队的球鞋底下还有手上，所以我们就看到了电影开头的一些片段，跳得很高，运球快，却出乎意料的打败了敌队。不过呢，好景不长，他的成果被威森发现，对于这个经常盗窃男主成果的人来说，这是也不例外，并且威森和那个高干子弟的父亲是一伙，想要利用飞天法宝做不法之徒。正当博士和威宝不注意时，飞天法宝不见了，并且威宝也被破坏了。不过呢，好不容易和自己的未婚妻和好如初，但是自己的飞天法宝不见了，他要如何凭借一己之力才能找回飞天法宝呢？当然不用想，飞天法宝是被威森一伙人偷走的。最终男主携手飞天法宝一起大战这些坏人，比如飞天法宝跳来跳去跑到了威森的嘴巴里面，最终从他的屁股里面跑了出来，真的太有意思了。当然结局肯定是好的。而这部1997年的科幻喜剧家庭电影前瞻性很高，一开始教授上课用的电动车好前卫，还有那个威宝，虽然电影里面借用了动画片，但是却十分到位。有人物性格的机器人真的好可爱，其实机器人只要不捣乱，科学还是可以让生活变得更加美好的。当然最后我想说，求邻居小男孩的童年心理阴影面积真的很棒，推荐大家去看看。如果你找不到剧，可以关注同名公众号，回复飞天法宝就行了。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